听说90%的人都不会正确戴表，虽说呢没有那么夸张，但是这些戴表的常识你真的知道吗？第一点，手表是戴左手好呢，还是右手好呢？一些对表一知半解的会把女右男左这个概念带入，其实啊，这压根就是瞎扯淡。正常情况下呢，都是戴在左手呢，因为大部分人还是习惯用右手。如果强行戴在右手上的话，也不是不可以，这样呢会影响我搬砖的效率，也会增加手表磕痕的概率。当然啦，如果你是左撇子的话，那就得戴在右手上了。第二点啊，正确佩戴手表后呢，你看时间的时候呢，表盘正好也看向你，这个时候呢就涉及到一个冷知识，就是6点钟位置的这个表带呢，一定要比12点钟这个表带呢要短那么一小节，因为呢在你摇手的这个动作啊，6点钟位置的这个表带啊是充分受力的，这个时候呢你转过手表后呢，表盘呢正好也看向你。但是啊，如果反过来12点钟这个表带长度长一点的话，就会造成这种情况，看时间很别扭。第3点啊，松紧呢要适中，太紧的话呢，手腕就累出痕了，从而呢影响血液循环，不利于身体健康。太松的话，就像这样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这块表是捡来的呢。表带调好之后呢，你的小拇指正好塞进去，这样的松紧呢就很适中，很 nice。我是钟表匠飞淼，关注我，每天更新一些手表知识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